的生命，宁静温暖如海洋。欢迎全球的观众朋友们准时收看音乐小剧。在今天节目当中，我们非常开心的邀请到了商周集团的执行长王文静来到节目当中，跟他谈一谈他的生活以及他最新的著作《没有大学文凭的日子》，我说故事。谢谢文静到节目当中来，非常感恩你，谢谢。我说平常都在电视机前看你们，今天坐在这里，那感觉挺有意思的。访问您非常的荣幸啊！你的职业生涯当中，其实都是在报道全世界各地非常重要的一些知名人士的故事。今天终于有你自己的故事出版了。一直都是在幕后，没有想到自己要站在舞台前面。是，走出来了吗？人生就是有时候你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同事说你应该出本书吧，我说好吧，那就出书了。是，跟我们来谈一谈，就是没有大学文凭的日子。我想这一个部分非常重要的，就点出你在人生的这个起跑点，就是大学的联考上，你的数学是考零分，是这个对大家来讲是一个很挫败的经验，但是你并没有因此而下沉哈。它其实就是一个输在起跑点的故事。现在父母都希望说要赢在起跑点嘛，那有的人就是没有办法赢在起跑点，像我就18岁那一年大学联考，在同年龄的总排名当中我就输给了一个人，那个人叫孙山，名落孙山。从此以后呢就掉车尾了。那关键是数学考了零分，我数学从小就不好，我小学三年级数学就是红字，所以加减乘除完了之后就没有办法再进阶了。但我万万没有想到，小学6年、国中3年、高中3年，我也不是打瞌睡打了12年数学课啊，怎么最后会是一场零分呢？所以看到了一件事情是，数学能力不行，好像也没有运气，这就是我的人生剧本吗？他告诉我，如果没有能力也没有运气的话，如果不比别人更努力，我的人生就注定了是一场失败的剧本，会从18岁开始。他倒是还蛮好的一个祝福。我觉得如果我那一年考上是台大，我今天绝对不会坐在这里了。我本来就是心高气傲的人，我再考上台大的话，我眼睛都长在这里了，所以一定就是那让人很讨厌的人，然后一定是事情如果做不好的话，我一定是怪别人的，我绝对不会认为我有任何问题。可是18岁那一年的这样的一个结果，让我有一个非常好的态度，就是马步要蹲得好。当然它影响很大，就是因为你没有好的学历，你就不会有好的工作，所以你要进到好的工作也不容易，因为你不会有好的机会在你手上，所以你不太容易展现你自己。那或者偶尔你表现还不错的时候，人家问你说啊你是哪里毕业的，他期待你说你是台大或政大，你一说你是专科，他的第一个表现是你看出来他很尴尬，你也很尴尬，不知道怎么去圆彼此的尴尬，就是在自卑尴尬当中过了我职场的前10年。是，可不可以谈谈，就是你如何在这个商周集团啊，你刚刚进去的时候其实是一个很普通的一个新的职员，是可不可以跟我们谈谈你如何能够如此的努力得到这个执行长这么重要的一个位置？我想就是没有文凭，所以我是半斤碰到8两嘛，一个没有大学文凭的人到了一个快倒闭的公司，叫做商业周刊。商周早年的创刊1987年的时候是两岸三地华人世界的第一本财经周刊，是我们怀抱着很高的理想创刊，可是我们做不出来。那于是呢，优秀的人才就一个一个走了，因为理想变不成股票跟现金，所以很务实人就走了。那我为什么没有走呢？我没有地方去，所以我是没有选择，有选择人都走了。我在书里头又写了一篇叫做不能飞高走远也是一种祝福，如果有我能力飞高，我也不会在一个看不到未来快倒闭的公司待下去，我没得选择。我后来能够把总编辑的角色做得好，是因为我写过的封面故事在我做总编辑的时候应该没有人写得比我多。今天叫你写宗教的题目，
明天叫你写半导体，你也要写；后天叫你写石化产业六轻，你也要写。你没有第二句话。有的人可能会觉得说，我不熟啊，老板你怎么可以这样啊？我才刚做完题目，怎么这个礼拜又叫我？我从来不推工作，我不说 no， 因为我没得选择。是是是。那你怎么把它吃下来呢？这些工作？其实人很重要，就是心态。事情做不好，亏最大的是谁？一定是我的老板，他要承担最后的责任。我们总编辑，当我那时候还小的时候，记者的时候，所以只要他叫我做，我一定做得出来。字谁不会写？报道一定写出来，写得多深多浅嘛。所以你就全力以赴。我后来慢慢才发现，原来我在不推工作的过程当中，我有一个解决问题的能力，就慢慢形成了。然后我也觉得什么事情都好玩嘛。我27岁还是28岁的时候，有一次我第一次到美国自助旅行一个月，我英文不好的，心里也是怕怕的，可是因为我就爱旅行，所以我不管那么多，我就去一个人就去自助旅行了。我去自助旅行之后，我才发现说，英文好不好根本不是关键，反正去自助旅行不就是问路吗？不外乎就那几句话嘛，所以很有意思哦。在心理学上有一个概念叫做自我设限，是人没有办法做很多事，那个关键是你真的不能还是你觉得你不能。自我设限这个心理状态呢，就是为什么常常有人接到任务或接到一个挑战的时候，他的第一个反应是说啊，我不可以，那个是他的一个防卫机制，在心理学上是。但是这种防卫机制习惯了之后，慢慢就会变成设目标会设得低了，你永远不再去做挑战，你的世界就是一个处在一个很小的世界。是。那因为我从小反正也没什么输不起了，你什么都没有的时候，然后又加上我爱玩，就是不管是去旅行或者是尝新鲜的事情，对我来讲，你把我困在一个地方，我是太痛苦的，我的屁股也是尖的哦，所以在这里跟你们坐一个小时对我来讲是煎熬的，所以我们要一直不断让您说话。所以你经过像大学联考数学零分这样子的这么挫败的这个经验，你对于学历有什么样子的看法？你在后面在你的这个集团当中，你面试新人你会有什么样子的一些自己的标准吗？你可不可以跟我们谈谈？我后来当自己也去读了一些心理学的书，然后因为要面试很多人，所以我不讳言是我在做主管这么多年，早期我都很重视学历。我不知道那是不是一个补偿心理，当然一方面也是我们公司的工作的关系，确实是需要一些，因为这是一个知识产业嘛。那用了之后结果不如期待，说那个对话就出来了。我就看到说诚不诚实其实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特质状态，叫做态度跟个性。那这不是文凭能够丈量出来的。你包括与人合作的能力，你像我们现在做到管理者，有多少人愿意跟你共事？大部分天才为什么后来都不见了？他没有办法跟人合作，因为他太聪明了，因此呢他会不耐烦，因此呢他没有同理心，他一旦没有同理心，他就只能一个人工作，因为别人也不愿意跟他工作了，跟他工作很挫折。是，我想我应该总编辑这个部分做得比较胜任，执行长这件事情就是包括了说，我要看财务报表，因为我数学零分的人要看财务报表，对，这很大考验。我怎么也没想到说，我没有大学文凭，后来能在台大新闻研究所教书，现在啊，没有大学文凭，那还能后来能够在国际的论坛，3次到国际论坛去演讲，用英文演讲，这都不是以前能做的梦。那我跟一般人比较不一样的是，有能力的人是先有梦，然后再与时俱进嘛。我是反过来的，我18岁就失败，所以我不可能有梦想的，我只要能活下来就好了，有工作就好了，我能够经济独立就好了，我不要以后还靠我父亲就好了，就这么简单而已。这是我在第一阶段的职场。等到我后来坐上总编辑之后，我就开始发现说，我很幸运在的是一个媒体，这个媒体是必须每一个礼拜结稿，因为我每一个礼拜要去访这些执行长 CEO，
我必须能跟他们谈策略，谈财务报表，谈什么，谈他们产品，谈研发，谈趋势，所以我要有备而来，然后看跟他们访谈之后，我也要能够解释他们，才能够变成我的报道。所以我必须对人有观点，是对公司有观点，这是我在工作上面不小心，不是计划的而有的。自己后来回头一看，真感谢那一段的岁月。是，当我后来能与时俱进之后，能活下来之后，我就开始有了一些梦想。我才开始有了梦想，才敢做梦。是是是是 是, 是, 是，你要不要谈一谈？就是你在全世界访问过这么多企业的知名人士，执行长啊，你可不可以谈谈你觉得你印象最深刻的？我三年前，访问希拉蕊那个还蛮精彩的。我们商周后来有个机会，出版了一本书，希拉蕊的第六本书。那我们就想说，有没有可能可以访问到他？一如我刚刚说的，你不试你永远不知道，所以先不要说不可能。那我们就说，反正我们买下了他的书的版权，那我们试试看。于是呢，我们就递出了这个访问提纲。我们那时候只是想说，如果他的联合记者会，台湾有一个机会，是，那么我们也算是独家了。老实说，他能给我们独家，这个我们并没有，不在计划里面，不在计划里面。但你永远不是，永远不知道。先不要自我设限说做不到，然后就递出去了。结果几个月之后，他竟然说 yes， 但那个 yes 完全这就不是你想的。他一直变更日期，一直变更日期，所以变更到我们都觉得说哇，应该又没机会了。等到有一天早上呢，我秘书打电话来说，希拉蕊说可以接受访问了。我说真的吗？他说对，不过是明天。怎么急啊？我说明天。他觉得我住在他家隔壁吗？我们马上所有的工作团队就进到办公室，就撒腿。我们三个现场撒腿，文字组、那个摄影组，还有现场布置组。因为我们想拍出一个台湾人拍出来的希拉蕊照片，所以大家现在可以在那个画面上看到的这个花布，不是饭店有的，是我们带过去的。睡毛呀，这是很特别的台湾花布。那因为他没有告诉我们采访地点，所以我们并不知道说我们会在什么状况之下访到他。我们同仁想到说要有一张看起来就是不是国际路透社发的那种照片，应该要有台湾的符号。然后后来就想到说，那就是花布了啊，我们就布置花布。然后后来不知道那个现场会怎么样，我们同事好可爱，他们到了迪化街，所有颜色的花布全买了，客家花布全买了，所以我们这次的行囊主要就是带着花布去。现场去到现场是绿色，我就用绿色系；是粉红系，我就用粉红系。所以我们为了这个采访，我们准备了18套剧本。不同的情境你应该怎么演出，包括道具，包括采访的脚本，包括了摄影，应该怎么样。哇，非常精密。访问完了之后马上就在当期的商业周刊就处理了。所以我们飞到洛杉矶，他在洛杉矶接受我们访问的，我们24小时就飞回来了。是是是，你永远是充满变数的状况之下，你不怕，你就是怕恐惧驾驭了你，还是梦想跟想要驾驭你？是是是，所以恐惧和梦想这中间，其实你已经做了非常好的心理的一个应该讲说心理的一个健康的一个建设。我的字典里头真的从来都没有恐惧，我喜欢这个世界，所以有一天如果要我离开，我是舍不得的。是是是是。我觉得太精彩了，人生太好玩了。是是是，工作上又可以碰到形形色不同的人，那个好玩是来自于你就是敢。刀子下来你都敢接，是是是的那个刺激。是是，所以我对于充满梦想的人，我也会特别有感动。就像比如说我们最近出了这本书，它就是一个 run for the dream， 跑出梦想。 Nike 的创办人，是他在退休前出了这本书，他当年用了500块美金吧，现在缔造了1000亿的王国。是他当时创业的时候，他不过就是一个二流的运动员，但他对于跑步充满了热情。好，
那他就在一趟的这个全世界的自助旅行完了之后，他回来之后，他决定他想要做自己的事业。嗯，那他一开始也没钱，所以他一开始组的这一个工作同仁就是一群 loser 卤蛇，他就是能够组成这个梦幻的这样的一个团队。一开始创业当中，现金就是很不顺，但就一天到晚在做梦，然后创业就在他们家的那个地下室开始。黑狗兄，这双袜子来自于台湾人。那他是谁呢？就是当年我们就是台湾彰化的社头是袜子的聚集区，但是因为目前全世界的关税的战争，让台湾袜子的外销面临到问题。那台湾的袜子的聚落面临崩盘。一个没有未来的人，但是做了一辈子袜子人，他怎么样面对他没有办法掌握的局势？他只能说现况就这样，我怎么改变？所以他就是要做自创品牌，因为他的外号叫欧高兄嘛，所以他就用台湾黑狗兄作为他的品牌。外销跟做内销跟做品牌是两条完全不同路，他只会做袜子。他就是那天看到我在电视上跑步，他就传了简讯跟我说，你穿错袜子了。我说咻就几秒钟，你怎么知道我穿错袜子？他就讲了一句话，我25年只做一件事情，就是做袜子。一个很憨厚老实的人，但你在那一个那么憨厚的人当中淡淡的讲这句话的时候，那是让人非常感动的。几天之后我就杀到彰化去看他，去看他现况好不好，然后看了非常感动。因为我就想起来我第一次穿他袜子那个幸福的感觉。我觉得他就是一个梦想家，因为他的痴跟傻做出了一个世界级的袜子。我就想说他跟 Nike 的创办人一样，一个是做鞋子鞋痴，一个是做袜子的袜痴。台湾人现在少了梦想。我就跟黑狗兄，你做一双袜子给我，那个袜子是跑出梦想，那就是你的故事，你的精神，台湾人的精神。台湾人永远不要放弃梦想，再怎么辛苦你只要相信一定就有可能了。我想其实台湾人的确有一个像你这样的一个精神，就是其实我不怕的。台湾早期在经济起飞的时候，很多人是带着一口箱子就跑遍世界各地去做生意的。那我想那个勇敢的往前冲的精神的确是我们现在最需要的。那我在想说你做商业周刊的总编辑一直到做商周的执行长这么久，你希望带给台湾人一些什么样的一些视野观念，或者说你希望鼓励现在台湾年轻人什么样的一些想法？我也不知道我这样讲到底大家听不听得进去。我其实是蛮担心小确幸的。我觉得大家要那么多的休假，然后又要待遇好，但是大家知不知道这些东西都不可能不经过梦想跟努力而来的。我看到台湾过去好珍贵的这样的精神，好可爱精神，但是这个精神现在不是现在台湾的主流的精神，是有点难过的。我开始采访新闻的时候，跑财经报道的时候，多少那么感人的这些故事支撑着我。那时候大陆刚刚开放的时候，我记得那时候我们就有说台湾面临到挑战。我们看到后来大陆的专业经理人崛起了，然后我们就说台湾人的机会在什么地方，台湾的下一步会是什么。再看最近的新闻，看到有的人就跑到澳洲打工，然后做很低阶的工作的时候，其实是难过的。那但是台湾的本质，台湾是很善良的，台湾人是打拼的，为什么不能够再重现这样的精神呢？您可不可以谈谈，就是说您这么重的这个工作量当中，你怎么样子能够是保养你自己？你运动，你也旅游，这让我们觉得非常羡慕你的这个生活。可不可以谈谈这个？好像也是对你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生命的一个内容。如果大家看到我以前照片，像比如说仿希拉蕊那个照片，你就看到我的脸是圆圆的。我其实是胖胖的，我贪睡爱吃懒得动。所以我的那个衣服就是从 S 变成 M，M 变成 L。有一天我已经开始要挑战 XL 的时候，我突然有点吓到。
我说人年纪越来越长，难道注定就是不能再美丽吗？所以我做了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是我忌口跟运动，我就一步一步来。我试过非常多的运动，但我找到现在找到最适合我的运动。我以前大家说练太极什么的啊，我也练，说瑜伽我也练，但我就没有找到一个我会愿意下去的方式。后来我就发现说，我真喜欢热闹，所以呢早上去散步是蛮好的，因为我又喜欢大自然，那我喜欢一堆人一起去散步，所以我就我们在我们社区就有几个朋友，大家每天早上就群组说早上起来散步了，然后我们就6点或是5点半，夏天是5点半，就早上就起来走路。我一个人走我会容易放弃，一群人走就不会放弃了。所以我找到了属于我的方式。然后后来这2年我又上健身房做核心肌群的训练。可是真不容易哦，你知道当你们都还在睡觉的时候你就已经起来了，我就是要运动，或者我就已经去健身房了。那冬天的时候很冷的时候你都要这样。是你非常非常喜欢旅游，在这么忙的工作压力这么大的状况下，你都还可以挤出很多的时间，你看南极北极世界可以这样跑，为什么？人生要什么？我就是爱玩，我工作也是为了玩，我不是为了赚钱，我只是就是喜欢玩。那旅行是我生命中很重要的养分，因为我创作，我写稿，我必须有很丰富的生活的一些历练跟可能性，碰到不同的人。旅行是我接触世界探险世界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式。那从小应该受到我父亲的影响，他从小就是带着我旅行，所以这个旅行是来自于他。现在我就是喜欢去很特别的地方，如果有一天我在月球上面跟2位打招呼也不用太意外，因为我一定会在我死之前把我的钱花光，如果那个代价是要上一次月球的话，我也会把它花光，借钱也会把它花光。那我的旅行后来跟阅读是结合的，如果我要去南极的话，我那一阵子的阅读的书就会跟南极有关，包括南极探险家的故事啊什么的。我比较不会是这边看一点那边看一点，我的东西都是比较主题性的去研究，从旅行、电影跟书结合在一块。因为现在人尝试很丰富，知识比较不够，所以知识不够就比较难形成看法。好，那我是这样。那我接下来就是年底的时候还有一个旅行计划。最后要收集月球了，最后收集月球，希望等到我活到100岁的时候，那个去月球的代价不用太高。是，我们要非常谢谢文静到节目当中来，我们真的和大家来推荐文静这本非常好的书没有大学文凭的日子，我说故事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精彩的论述很多经典的一些心得座右铭激励人心，我们要非常谢谢文静到节目当中来，非常感谢你，谢谢。我们的节目时间到了，我们要非常谢谢你的收看，我们更要感谢的是潘导播，一定在现场所有的工作人员，一元小聚，我们下次再聚，感恩，谢谢。